好，我们大家先请，大家先请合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好，各位法师可以继续再见阿弥陀佛。我们看课本327页，209经。好，那么来看啊，他说有这么一天，佛啊住在居善弥国啊，居善弥国有时候翻译做乔散弥国啊，瞿斯罗远啊，有时候翻译做美英金色。这个时候，世尊跟诸比丘说：“假设有比丘、比丘尼啊，眼色视。”六根六尘六识，这个叫做根尘识，那么因缘生，就和合生处，那么就是开始起这个心所，那么这个心里面，那么基本上，它这里有五个，它五个基本上分成，那三个。前面是若欲若贪若爱啊，就起贪爱啊，那贪爱不成起嗔啊，就是心有贪嗔那么若念若决定着处那么爱，那么你那么这个爱念不舍念这常常意念，然后决定着处就取那基本上是这样，就是说其实这里是在说，简单讲，你我们六根面对六尘，那么先去分别它的时候，在这个境界上起贪爱了那这个贪爱它把它分成若欲若贪若逆，逆就是爱了其实就是若欲若贪若爱那么那你就这个贪爱，你在这个欲贪上起染着，而且一直染着。而且贪恋不舍就决定着处那么基本上就是我们说的根尘是和尔生处，有这个心所，处具受想思那么这个思就开始想思，想是念，思是决定那么就开始对这个乐受对这个五欲的这样的一个，那么起爱念那么甚至染着不舍去，简单讲是这样那它翻译上来就变成若欲若贪若逆若念若决定着处。好，那么假设我们在面对境界的时候，发现到自己贪爱这个境界了那么这个时候要怎么样呢？于彼诸心，就是你的心贪爱这个境界了，那么你应该有贪之有贪，有嗔之有嗔，然后怎么样防护，善自防护，就是说你要好好的保护这个心，不要让它一直，因为你已经发现你染着这个境界了嗔心也是这样，你的心开始对这个境界非常强烈的执着，强烈的执着基本上有贪跟嗔就是你一直想这个人怎么可以这样，怎么这么不好，怎么可以这么恶毒这些东西怎么可以这样这个卖给我们吃那么贵，还这么烂这个反正就这样对你这么好你还对我这样反正好，或是说你发现到自己那好好吃，我天天在想这个东西，天天在想这个人，天天在想这件事念嘛，然后念不舍嘛，决定就是决定着处嘛，就是你一直在那里那么心没有办法离开那个人事物的境界其实简单讲是这样
好，那么你发现到你的心一直在想某一个人、某一件事、某一个东西，那么这些一定是你过去曾经发生过的，给你一种印象，这种印象也许是好，也许是不好啊。那么这个境界过了之后，或是现界当前的时候啊，那么你的心不知不觉的就一直在那个境界里面啊，这个是很常见的啦，这我们日常生活中太多了啊，太多了。有时候我也会啊，就是发现到这个人很不讲理，或是这个人啊，那么有恩不报就算了，还恩将仇报啊。有时候你真的是那个心哦，怎么调不过来啊？真的啊，有恩不报没关系，我也不希望你报恩，我就是要帮助你而已，不报就算了啊。你不是不报恩，你是恩将仇报啊，你是有报，但是报仇啦啊。那我们就会有时候心里调不过来啊。那么对你这么好，这么帮助你，你怎么可以对我这样？啊，这样最常见的啊，最常见的就是生米恩，斗米仇啊，这个很常见，就是说，这个人你一直帮助他啊，帮助他，就是说他要什么你都给他，你一直帮助他，一直帮助他啊。后来有一天你没有能力帮助他了，他反而过来怨恨你，怪你啊，那。啊，所以你就会觉得，啊，怎么会这样呢？然后就是说好啊，举个例啊，比如说好，那么那你请我去讲经啊，假设了，我只是举例了哈啊，那么因为我很忙嘛，你知道我一个月十几个地方讲经，我都是抽空的，我只要有时间啊，我再怎么忙，你需要我就会去讲。好，那么已经我排到没有时间了啊。那好，那你需要啊，我再另外啊，我下课时间后怎么样去帮你讲？那好，那当然他也很感恩，一开始很感恩了 啊，就是说啊，你能够抽空，你这么忙来抽空来跟我讲，好。但是讲啊讲，因为你这样他就是他也会啊给你吃好一点嘛，有些东西送给你嘛。好，那么一阵子过后啊，那么他会觉得说，哎，我每次都给你那么好的东西。啊，那每次有的都供养你啊，那怎样怎样怎样啊？但是你也要考虑啊，我也是抽空出来啊，那么再想办法去跟你讲的啊。那后来他就会怪你啊，怪你说啊，那么反正因为会一件小事怪你了 啊，然后他会一直觉得，哎呀，我对你这么好，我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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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你就会觉得，你不能只想到你对我的好，你也要想到我对你的好啊。啊，就基本上我们会这样想啊。那么，当然这件事上，你只看到你为我付出，你也没有看到我为你付出啊。而且这件事也是要我有为你付出，你才为我付出的啊，对不对？也不是我没有为你付出，你就为我付出。当然，照理来讲，我们都要调伏这个了啊，我们不要去计较。但是有时候就是没办法，那个心吼，那遇到这种事，你觉得不合理啊啊，那么你会心里面在一层那个人事境、人事物这个境界上哦，你会只想，你会朝这个地方想哦。当然，从你个人的立场上去想，当然他也从他个人的立场上去想啊，啊。但是你这样想一想，你会怎么想？怎么想？啊，你会觉得没道理，然后心里面就更过不去，那么就一直在想这件事，这给你留下一个很好的印象，很不好的印象。当然，很好的印象也是哦，那个是贪啊，不好的印象也是贪，只是贪不成而已。好，好，那么你的心里面就一直在那个境界上，就是这里讲的了啊啊，若欲若贪，或是若欲若嗔啊，那么这个爱啊，就是这个一直在那个境界上，若念若决定着处，就是没有办法舍离，没有办法舍离，一直想这件事啊，然后就好像我上次有跟大家讲过一个案子。那个困扰了我半年多，啊，就是啊，你没有钱来跟我借钱，那个时候我也没有很多钱，但是我就告诉你，你需要我帮助你，你不用借，给你就好，啊，好像给了他30万吧，啊，他要盖道场，他已经借到没有人要借他的，因为借都没有还嘛，然后他要给我借，又要给我拿本票，就是要本票要跟我换，我说不用了，反正这十方来十方去，我就给你就好，他
非常欢喜啊，感恩啊，说没见过我这么好的人，怎样怎样怎样，好啊，我没有钱了、啊，我钱都给他了，真的。那你要，你不能拿常住的钱啊，你只能拿自己的钱啊。他自己的钱呢，要共享的有限啊，啊，有些要给常住啊。好啊，就给他了。结果没多久又来跟我借，我说我没有钱了，我的钱都给你了，我哪有钱啊？就好像上次我从福远出来啊，存了50万。在福远教书嘛，因为做什么存了50万。那有一个，我们有一个学生说要买道场啊，希望我帮助他60万。我以为我有，我说好，我帮助他。结果我发现到我的存款只有50几万，我说好，我只能给你50万了、啊，我没有办法那么多。他说好，我就给他了。啊，所以我从福远出来，我也没有钱，我身上是没有钱的。我从福远出来，然后去香林寺嘛，我身上是没有钱的。然后啊，我就给他了啊。那个法师也是，我就钱都给你啦，我真的没有钱的可以给你啦。他说不然你先借我7天后一定还你。那他说保证7天啊，你对我这么好，我绝对不会辜负你，也不会伤害你。那你可不可以先借一点钱来借我，然后我7天一定还你，因为他借不到嘛。那我是借得到了，老实讲我是借得到了啊，我要跟人家借应该是借得到。我没有跟人家借，我就跟常住借，啊，那常住我就好。那他既然讲到这么可怜了，我就常住借了40万给他。欸，他要这些钱，不然银行会给他怎样怎样怎样啊？好了，那你要还我，你不还我，我很惨哦，啊！结果他也没有还我啊，真的还我惨了。我就在想这件事，我心里面哦很不甘愿，你知道吗？我上次也跟大家讲过，半年，我借这件事啊呢。我一直用尽我的办法啊！哎呀，这个无常啊，上辈子欠他啦啊！哎呀，我福报不够啦啊！上辈子倒他的会啦，反正用了很多方法想一想，还是不甘愿。其实可以用的方法都想了嘛，报恩想嘛啊，那负债想嘛，反正很多佛法教的我都拿来用了啊，如梦幻泡影啊，就想梦啊，这无常的啦。哎呀，反正十方来十方去啦，可是。给他没关系，但是我觉得你辜负我，而且伤害我，而且当没有人愿意帮你的时候，我站出来帮你，结果你这样伤害我，所以这一点我们很没有，这个是来自于自我意识啊，自我保护，这一点很难很难很难啊！但是后来还是走过来了啊，真的是他用了很多，你看我懂道理懂这么多，我也很会用哦，但遇到这个哈，实在是我觉得那个是我最辛苦的一次。就是说，我会觉得，就是那你就会看到啊，若欲若贪若逆若逆若决定着处，其实这个是一个观念啊。但是我们会觉得，如果你无缘无故伤害我，我还不会怎么样；如果我伤害你，你伤害我，我还能够接受。我那么帮助你，在没有人愿意帮助你的时候，我几乎割肉给你了，你还嫌我的肉不好，还嫌我的肉割太小块，还自己来割我的肉啊？那你这样，我觉得。那实在是让我不能接受了。但是其实这种东西我们想得不彻底了，那也没有擅自防护了。所以一旦那个你不知不觉啊，你也想办法要让自己啊。我就记得有一次，那个时候我刚学佛，还没出家。我刚学佛的时候，我那个时候早上念华严经，晚上念法华经，平常念金刚经。金刚经我几乎要背起来，非常熟。啊，阿弥陀经也非常熟，上班骑摩托车就背阿弥陀经，然后阿弥陀经那个声音背完了都还在耳边绕啊，真的。然后平常就念金刚经，啊，早上是华严经，那不是念完了，啊，就一卷几卷几卷，晚上念法华经。好，我那个时候很会念啊。然后有一次我遇见一个境界，那个境界也让我，哎呀，让我很伤心很伤心。那我就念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露亦电，还是伤心，但没有多久就好了。就一直关这个关，但没大概不用几天了，大概3天还是一个礼拜，我已经忘记了，反正没有很久了。那一次大概半年了，好几个月，哈，大概一两个月之后没有那么严重，但是半年还在那边，啊，那看呢看呢，那鼓啊鼓啊鼓啊那呢，哦，那就是有时候就是还是转不过来，想一想就还是不甘愿，啊，那个大概是我最久的，我就觉得那个境界对我，就说。不知道怎么为什么转不过来，我是很会转的人哦，我是很会转念的人，但是有一些你一个人再怎么厉害哦，他就是有盲点，就是有死穴，你知道吗？真的，你就是那个死的底下，你听，
啊，但是平常你不要点到那个东西没事，啊，不要点到那个东西无动于衷啊，金钟罩铁布衫，但是金钟罩铁布衫冇死穴呢，你敢知？后来我才发现是这样，那个就是平常哦，你没有，你以为很厉害，你知道吗？其实老实说，我也以为我自己很厉害，因为我遇到很多境界，其实我都不太在意，真的，不管发生什么事，因为我从小我是从灰烬中走出来的。啊，就是从小太多逆境了，那么我都克服过了，所以我能在福远待17年，在一个地方，他不是没有境界啊。我看着这些学生，看着这些同学，因为这件事，因为同学跟同学之间的事，因为考试，大部分有一部分是因为考试的压力，或是读书的压力，但这一部分比较少，大部分都是因为人事的压力，啊，人多嘛。啊，这个人专门找他麻烦，那个老师对他不好，那个同学怎么样？反正很多啦，都是这样。然后看不惯这个人，看不惯这个老师，看不惯这些同学，啊，然后觉得啊，这个人不持戒，那个人不用功，啊，这个人太放逸，这个人个性太不好，这个人太执着，啊，或是他会遇到不好的姻缘，就是有一个人专门找他麻烦的。那么有的不是找他麻烦，有的是就喜欢上他了。哎，我告诉你，不管哪一个僧团啊，都有同性恋这件事啊。我在福远也看过啊，就是他就是会黏着你，而且他就是喜欢你，而且他就是动不动就跟你这边摸一下，那边摸一下，然后反正你就很麻烦这样。还有些人也受不了，你知道吗？啊，反正这种东西啊，我就遇见很多了啊。那我以前不知道有这种事哦，我以前不知道有这种事。然后读书慢慢，因为都年轻人嘛，都很多啊。那么这个其实也没什么，这个就是个人的烦恼。或是过去的业习惯啊，但是我比较没有这样的因缘啊，我比较没有那种，我这种人看起来同性恋是不会喜欢的啊，他就是没有那种因缘啊，真的。但是有一些同学我看过啊，就有啊，那有一些人就没办法，有些人就他爱的人不爱他啊，或是爱别人他也受不了哦，真的啊，但是还好我没有这一部分的因缘。啊，那么反正就是很多啦。我在佛学院从学生，从在家到出家，从学生到老师，啊，到教务长啊，那么17年了、啊。后来因为接屏东，我才回去的嘛。那我基本上是克服掉很多东西，啊，然后就是慢慢克服。那很多事情对我来讲哦，其实都是小事，啊，你帮我顶顶了，你好。养一养啊，涂个有药涂就涂，没有药忍个一天就没有了，啊，就消肿了，大部分是这样哦。所以对我来讲哦，这些世间的事哈，哎呀，虚幻啊，一切有二轮，我是无常啊，就对我来讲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啊。后来我觉得我功夫很好了哦，真的，我自己觉得我功夫很好了，但是后来就是遇到这种事，我就觉得啊，金钟罩铁布衫也有死穴了，你知道吗？后面就怎么？我怎么？我也想不通，我怎么会为这件事烦恼那么久呢？不应该呀、啊！啊，不应该，你知道吗？但是就是后来就是慢慢又解开了，啊，就解开了。后来如果假设真的现在再有这种事哦，对我不会造成困扰，啊，我想开了，但是要想很久才开，啊，所以其实我觉得每个人都有了，真的，啊，被毁谤、被诬赖，或是被放大。你是有这件事没错，但是没有像你讲的那个样子，啊，那你来找我，有一次有个同学也是这样来找我，听说你怎样怎样，啊，我来跟你求证，我就跟他讲，不是这个镜子不是这样子，这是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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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不相信我，他相信那个放大的人，啊，我又更生气，我说你如果不相信我，你就不要来问我，你来问我，你又不相信我，你又觉得我在对你撒谎，哎呀，你这个是对我二次伤害啊，啊。然后他不相信啊，他说：“嗯，一定是像他讲这个样子啊，不然人家怎么会讲？空穴不会来风啊，啊，空穴不会来风。好，等一下，我心里面想啊，等一下我也去讲你怎样怎样，我也随便编一个啊，讲你怎样怎样。那你来说，我也去问你，听说是，我因为我这样听说人家讲你怎样啊？没有没有，空穴不会来风啊啊！我那你看你不气死，对不对？”啊，但是我没有了，我很少报复了，我这个人很少会报复，啊，但是其实我很聪明啊，就是说我要气死你也很容易的，对不对？要像你这样讲，我要以牙还牙就好啦，啊，对不对？我就把同样的事，哎，他马上讲，我就跟他马上说，哎，
那听说你跟你的女众很好，你放不开你，哪有这种事？谁讲的？我不知道谁讲，不能跟你讲谁讲的，但是就是有人这么讲。有没有这件事？哪里有？空穴不会来风啊！啊，你气气气，对不对啊？我要求你，他也不简单，真的。但是我不会这样做，就是还是要宽厚啊。老实说，我也可以用他伤害我的方式伤害他，但通常我不会这样做，我要聪明哦，也会很聪明的，真的。但是后来我不会这样做了啊，真的要宽厚。我有一些福报也是从这样啊，就是忍辱啦，宽厚啦。即使你这样伤害我，我也不会这样伤害你。虽然我也可以，而且比你更恶毒，但是我不会这样做，因为这样对我不好。那这种好，就这种啊，就被蚊子叮一下嘛，也痒也痛嘛，啊，也辛苦，但忍耐一天就好了，忍两天就好，啊。但是有一些事就是刚好啊，刚好找到你的死穴，或是说你这个关卡。因为每一个人都有很容易过的关卡跟过不了的关卡，很难过跟过不了的，真的。我这一生走过来，我就会想一想这些嘛。就是大部分有些事在你这边你觉得很严重，但对他来讲这种事哪有什么严重，对不对啊？那有一些事对别人来讲很严重，对你来讲啊，这种事哪有什么啊，没有什么事啊，就小事小事，这个根本就不算什么啊。那类似像这样的啊，那但是你只要好好想，其实我常常觉得要思维，如理思维、专精思维、硕硕思维啊，第一个要先如理啊。你越想越气，就表示你想的不对。如果想的对，不会越想越气啊，真的，因为它没有消化，它没有解决，它这个锁更复杂了啊，就是你要打开就打不开，就反而结更多结了，那就表示你想不对，你要换一个角度想啊。那你想了没那么气了啊，然后你试着看看这样一直想啊，看能不能突破。那你要持续，没有持续那个心没力量，因为又想回去啊。其实我们真的是像我读经，我也不是这样读过就好，我会去想那这样做啊，那梦是什么，幻是什么啊，那为什么说如梦，那要怎么样观啊，要怎么样想，要往哪里想啊，我们就这样想这样想啊。啊，那后来实在是佛法让我解决了很多问题，我在福缘其实就有很多问题了啊。那后来慢慢这些问题对我来说不是问题了。我做教务长的时候那个时候我已经很调柔了啊，那我自己觉得啦啊，真的我很多事情我不容易生气。那么而且我自我训练，我也不太贪别人的东西啊，不会啊，反正很多东西我也都舍了啊。那后来我做教务长，然后讲一个例子了啊，就是说，因为我们现在在讲啊，遇到境界的时候，假设你在这个境界里面你走不开啊，那你时常要，就叫你要善巧善自防护嘛。那善自防护到底怎么防？四个字而已啊，这四个字而已，你要练好几年呢，真的。你善自防护，你要怎么善自防护啊？其实重点我们就是要如理思维了啊，你要想想对。我做教务长的时候，那个时候我做教务长，那有一个学生刚进来读没多久，然后他以前也是老板的了啊，很多福缘巨富的读书老板，所以带有那种老板那种霸气，你知道吗？啊，因为他以前都是命令别人的啊，都是管别人，都是骂别人的啊，现在被别人管哦，而且刚来还这个在家还是在家种，还是在家种哦。大概应该是五十几岁还在家种，还没出家。后来好像出家刚不久，后来没有多久就出家不久。然后他来那个时候他来找我请假的时候还没出家。还是刚出家，我已经忘了啊，就算出家也是沙弥而已啦，反正就是刚来不久。那我做教务长，然后他要来跟我请假。通常是这样的，服务员是这样的啊，就是你如果请一天啊，你跟班长啊这个请假就可以了啊，那学务长啊盖章可以啊。如果请两天啊，请两天要请到教务长啊，请三天要请到院长啊，就三天以上啊。他要请七天啊，请七天。那么一定是班长、学务长、教务长、院长都要盖章，而且都要准啊，就三天以上
而且他刚来读书而已。但是他请假理由很离谱，你知道吗？他请假的理由很离谱，他说啊，那个好像还是在家中，还是刚出家，好像还是在家中，啊，因为他过太多年了啊，已经过二十几年去了啊。那他请假的理由是什么呢？他请假的理由是，他要来，因为刚福远刚开学没多久啊，九月开学嘛，啊，大概九月中啊，他就来请假。他请假说要去哪里呢？说要去新加坡参加一个会议。他们以前就有很多会议嘛，反正做老板的有一些会议，啊，参加什么什么什么会议啊？我心里面在想，你来福远读书，你读书以前，你答应要参加什么会议？你难道不知道来福远读书就不能？福远读书是军事化管理，他就在里面了，他不能出去的嘞，他要住在里面呢。然后他跟我讲，这个他来福远以前，他就已经答应去参加那个论坛了，然后现在要去，哪有可能？你来刚来读书，你就要请一个礼拜，而且参加那个不知道什么会啦，也不是什么佛法会，不是啊。但是那世界那些会，我说那你可以准你的假啊。我说你是要来读书的，这个东西你要来读书，就好像你要去当兵，你不能够说跟那个辅导长说，哎，我当兵以前答应人家要去参加他一个佛期。那我要请假去参加佛期，你开玩笑，你马上关去军营里面。这个在以前你这样就把你退学了，真的，真的。以前我师父的时代多严格啊，放暑假你要回来顾寮，你有一我有一个同学，他应该要回来顾寮，但在山上，他在山上盖一个金舍，那么没有山上没有电话，电话也不通，然后。他那个时候下大雨，那个金色不知道怎么样，他在处理那个金色，晚一天回来，而且没有讲。我师父知道，就把他开除了。那个时候人很多啊，那个时候我们那个时候人很多，他不怕没人。现在不行啊，现在一个人就是一个宝啊，啊，现在没有学生，啊，马上就把他开除了，啊，来给他多话啊，不遵守规矩，可是他也没办法啊，他也不听你那么多道理啊，啊，那后来。后来我们说那个学生，啊，然后这个他就跟我说，我说你这个理由不是理由啊，我说你这个理由我不可能签给你，因为就我的职责上，你这个理由不成理由了。你在出家之前，不，你在来读佛学院之前，这个你就知道来读佛学院不可能给你放七天的假去参加你上个以前在家的时候，以前还没来读书的时候要参加什么会议嘛？哪有可能？世间人办什么商业会议我不晓得，哪有可能还给你参加这个？然后他就很生气哦，我觉得他没理由嘛，但是他也觉得我刁难他，他就说班长都签了，学务长都签了，你为什么要刁难我？哎，这我觉得，你看人就是这样嘛，你怎你才？我觉得他是故意要找茬的，还是怎么样？我不晓得了。但是我都不会生气哦。那个时候我真的，我就觉得我不会生气。他是学生嘛，我是老师嘛，对不对？老师是要教学生的啊。其实我这种观念很好，我不会跟他生气。我就跟他说：“你坐下。”因为他站起来，他很高哦，他站起来，他很生气，要站起来啊。然后跟我讲：“你为什么要刁难我啊？”那么我哪里知道啊？我哪里知道不可以这样？那人家班长都签了，学务长都签了，为什么就只有你不签？你分明就是故意要刁难我哦！我看他那么生气哦，我也没跟他讲什么，我就跟他说：“你先坐下来。”哎，站起来讲话和坐下来讲话不一样啊！真的啊，你站起来哇，这样又说，我说我跟他解释，你先坐下来，慢慢讲。我不是要这样，你先坐下来，先坐下来再讲。好，他就坐下来，坐下来哈，你再怎么生气哈，也没有站起来生气那么厉害了，真的。我就跟他讲，你这个假哈，就我的职责范围里面哈，因为我做教长，我要对这个职务负责的呢，真的啊。那么我如果这样签给你，我对不起我自己啊。啊，对不起，我这个教务长这个职位，我不是不准你，因为你想想，你请假这个理由哦，不成理由了啊。那么你这种假，我没有办法准你啊。后来，反正我就不会准他嘛啊。后来
后来他一直跟我争个争，他就是要我准他了，说我怎么刁难他，说我为难他啊，说我不体谅他，反正这一大堆讲话很臭啊。这真的以前他就开除了啊，但是我不会了，我就跟他讲啊，这样这样。他后来一直跟我讲啊，好，那么讲了之后没办法，他一直跟我如果说好，那现在这样，你说我刁难你，好，现在我先不签。你去跟院长讲，啊，因为你还是要经过院长嘛，对不对？你还是要经过院长。那如果院长准你，觉得你这个理由合理，我是觉得不合理啦。啊，你说不合理，那学务长都签了啊，那学务长他不知道怎么想的，不知道。但是到我这里，我觉得不合理嘛。那如果每个学生都像你这样，那惨了，那对不对？啊，那不可能啊。而且你人家会讲说，他这样可以准，我为什么不能准啊？还不是一样问题啊？所以到了我这里是。没有办法啊！那你说，他几乎要找我打架了，你知道吗？啊，我说好，那你先坐下来，我慢慢跟你讲啊。我口气都没有变，我就是很慢慢跟他讲。我说这样啊，你一直说我刁难你啊，但是其实我是不要愧对我的职责了。好，那么你反正你还是要经过院长嘛。如果今天你跟院长请假，你到我这里我准你，那院长不准你，那你也没办法。好，你先跟院长说。说你刚来读书，读没有几天，你就要请7天，而且去参加那个在家的什么什么什么会。好，你跟院长讲，院长如果准你，我就准你。啊，那他这就跟院长讲，院长准了，哦，实在是，那一来就踹我的门呢，就我那个服务员那个门啊，那类像这样，他一来就用脚踹我的门，啊，哦，是什么发生什么事？啊，院长准了 啊！怎样怎样怎样叫，叫他签名。哦，我曾经在想，这院长也是糊涂啊，这种假也准啊，但是我也不能讲什么啊。院长你决定的嘛，你都要准啊。他也知道我还没准啊，他不知道去跟怎么跟院长讲的，不知道，我不知道他怎么跟院长讲的了。但是我心里面觉得，而且院长这个人哦，阿西在嘛西，啊，这种假明显就不合理，你也准啊。反正那我说，那院长都准你了，反正学生是他的。啊，反正就服务员的学生，那么他其实不应该准了 啊，但是院长都准了 啊，那准就准吧，好吧，我就跟他签嘛。来是跟我踹门的呢，啊，那好像要打火这样，但是我也不跟他计较了，我都不会，那时候我一直不会生气，我就觉得你就是不懂嘛，你就是不懂，你就是不会嘛，啊，你带着世间的习惯来啊，我在这里十几年啊，我还跟你跟那种在家的习惯。还跟你那种在家的习惯，在家的烦恼啊，这我一定是跟他不一样的嘛，一样嘛，在家人跟出家人啊，然后在家出家多久了？而且我还做到老师，专门在教学生调伏烦恼的，哪我有那可能这种烦恼自己调伏不了？而且你这种境界怎样跟呢？小孩子耍赖，你知道吗？大人一样也跟着他在地上哭，那大人跟小孩一样幼稚。对不对啊？老师本来就要教学生的，那个时候其实我就发现到有很多的状况，但是也是有一些状况我转不过来，老实讲。但是像这种状况哦，对我来讲，我没有什么，我没有什么，就是不会特别怎么样啊。其实我还遇见蛮多类似像这样的，但是对我来讲，其实我都觉得这个对我来说不算事啊，不算事啊。但是有一些人就很在意哦，有一些人他会记恨，会念念不忘。啊，后来这个学生哈，就对我非常恭敬，不知道为什么，好像他也可能没看过这种老师啊啊。然后即使他对我这么没有礼貌，啊，对我这么讲话这么难听，我还是对他很好。啊，说好吧，那院长就准你了，哎，来要敲我的门哦，啊，但是我都没有处罚他，也没有怎么样，我就他就是刚来嘛啊。然后后来这个学生看到我非常恭敬，啊，真的啊，所以你就是这样。那这种哦，像我以前好像有些经验没讲过，我当兵的时候啊，那拿枪要打我，后来我也是对他很好，后来他就跟着我受菩萨戒，跟着我，后来他还先出家啊，然后就是跟着我吃素，跟着我受菩萨戒，就是当他对你不好，你还对他很好的时候，他开始会觉得你这个人不一样，你会摄受他，会信你，然后就是会有这种情形啊。这个我很知道，这个我从以前大部分，因为我遇过很多这种境界。但是像那个不知道为什么，像那个跟我拿钱的那个法师哈，为什么我过不了，我也不晓得为什么。
我觉得这些对我来讲不算个事啊。可是我为什么？但是我觉得他恩将仇报，我受不了了。我应该是执着这一点了。我想很久呢，我想为什么会对这件事耿耿于怀呢？转不到呢，因为转不过来的时候很辛苦，就想就想就就哀怨，然后就有一点恨啊。那你会，因为你发现到嘛，你看知道啊，决定着处啊，若念若决定着处啊，只是上面那个欲贪爱变成嗔而已啊，嗔怨恨啊，就是这样啊，啊，那嗔更难哦。那我就在想，我为什么放不掉这种东西呢？啊，是执着点在哪里？苦集灭道嘛，哈、啊，你要找出那个，你要找出你那个放不掉的那个点到底在哪里？为什么你会那么在意这？很多事情你都不在意啦，很多事情你都不在意啦，为什么你会在意这种事情？而且在意那么久，我很少有在意这么久的事情，真的，啊，那么所以后来你就要去想，然后去转，善自防护，啊，一开始要先想，那有时候要不断想，不断想，然后那么想到没办法的时候就不要想了，因为你越想，越攻了。然后我会很闷啊，你就不要再想，先停下来，先停下来。就好像你打坐，打坐到没办法的，不要打了啊，或是会动的时候不要打了，先起来坐，惊醒啊，怎么样怎么样啊，或者一直睡一直睡就不要打了，就起来啊，就是没办法克服嘛。当你没办法克服的时候，就想办法不要想，转做其他的事。那过一阵子心比较平静，因为你一直想到越来越痛苦，就表示你那个心动得更厉害了。那么这个时候就不要想这件事情。那不是说不要想啊，就是转去做其他事情，分散开掉了。这个佛陀有教哦，就是这本经叫做什么经啊？想念止息经啊，它有教四个步骤啊。那就是当你没有办法转念的时候，就不要转了。当然，直接从根源里面去理解它，但是有时候解，因为你就习惯这样想啊，所以越想就越辛苦，就转念。转做去做其他的事，或转去跟人家讲电话，转做其他的书，反正就不要想这件事了。你静下来想，想不开啊，就越想越难过，纠结越厉害，那就有很多步骤了啊。那么你就慢慢调，但是过程中你一定要先看清楚，你还在这个烦恼当中，那你一定要解决这个烦恼。我常常有两个信念嘛，我周一过有我钱得忧郁症就是这样啊，两个信念。我一定可以，我不可以再这样下去，因为很辛苦。我不可以再这样下去，我一定要走出来。第一个，第二个，我一定可以走出来。那这个烦恼也是啊，所以我以前很多经验，这个烦恼也是，我觉得我一直对这个境界所纠缠，很辛苦。因为想起来很生气，会哀怨啊，啊，会觉得，然后有时候会让自己觉得啊，以后这种人再也不帮助了。那其实你不帮助他，对他没影响，但是对你有影响啊，因为你失去那个善根，失去那个善缘，失去那个善心，那没有你就没有善业啊，你自己因为他失去你的很多的东西。一念嗔心起，百万障门开；一念嗔心起，火烧功德林。真的是这样啊！后来我就想，我一定要从这个烦恼中出来，而且我一定可以走出来。啊，一样，我觉得这两句也蛮好用的，啊，那个小时候我还没有学佛，那个时候我得忧郁症的时候还没有学佛，但是我就告诉我自己这样，啊，然后怎么要想尽办法嘛，我就讲过啊，去看教化啦，啊，然后去看书啦，去参加听演讲啦，啊，去图书馆看书啦，啊，然后反正就是想办法转移那个注意力，然后有另外的东西进来，不然你就静下来就一直想这些事啊。不由自主的就想这个人这件事啊，怎样怎样，越想越辛苦，越辛苦越想，越来越深刻，越来越深刻啊。那有一样的境界，一样的人，马上就起来想了，那就自然而想，那心比较没事的时候又开始想了啊，很辛苦，非常辛苦。那要告诉自己，我再也不要这样辛苦了，我一定要走出来，我一定可以走出来，常常告诉自己。但是你第一个就是要有贪自有贪，有嗔自有嗔啊，叫做为患离嘛。啊，你执着在这个境界上，为嘛？造成你心很大的苦患，啊，很辛苦啊，那个很辛苦啊。那你没有走出来，会一直这样辛苦，所以你一定要远离。为患离就是这样啊，就是这样啊。我一定要走出来，你要远离啊，远离就要想办法啊，那要很种种的方法啊，那所以啊，
那这种啊，想了很多方法了。那每一个方法也许有效，也许没有效，但是你就是试，从这个角度想，从那个角度想，啊，那想一想，一阵子过后会好一点，但是还是要从根本啊，就是你那个不舍的心，你那个不甘愿的心，要不然没办法啊。所以要善治法。后来你有经验之后，你会很有警觉性哦，啊。那么，所以这个就是《阿含经》里面讲的“为即灭幻离”嘛，啊，为幻离，然后即灭为幻离啊，一样啊。那么，慢慢，你以后，因为你一件事情弄得那么麻烦，后来才解决，后来一旦有类似的事情，你就很警觉，因为不要像以后那么麻烦啊。但是其实你有经验，就不会那么久了啦。在处理就不会那么久，也许之前半年，后来可能就是一个月就会好了，后来一天，后来一个礼拜，后来一天，真的就会这样，因为你越来越有经验，而且你已经想开了嘛，啊，所以它即使还是有问题，问题就越来越小，不会那么大，这是我的经验了 啊。那么其实我们读这个经也都是这样，对治我们的心不起烦恼，已经起了烦恼，严不严重？严重的要怎么处理，不严重的要怎么处理啊？那么有经验之后，处理过之后有经验，你就要防范了啊，你就要防范。就好像你穿衣服然后去被蚊子叮到啊，养了一个礼拜才好，之后你就要防范了。去到那种地方哦，要先喷药，或是先穿长袖的，不要被它叮啊，或是叮了之后要马上擦什么，去一样的道理嘛。那你的心开始，你要有那种警觉性啊，已经陷入了某一个境界，这个境界也许是一个人，也许是一件事，也许是一个东西啊，那也许是过去的，也许是未来的，也许是现在的，过去性、现在性、未来性啊。那么但是它都不离开你那个心，过去心，因为你现在的心之所以有这种反应，是源于过去的心对于过去的印象跟对未来的想象，真的啊，因为过去的印象让你觉得加深，那么未来的想象，如果他继续这样，那我会怎样？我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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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你又会加深，其实是这样子的，啊，就是说啊，他这样，那么以后他就会对我更怎么样？哎，能投亲故的冲上，这未来的想象，他不一定会这样，但是你会往这边想，啊，今天我如果不骂他，他就会天天骂我。其实你不骂他，他也不一定天天骂你啊。啊，而且越骂越难听，其实也不一定啊，老实讲。但是我们自然而然会这样想哦，啊，就是源于过去的印象跟未来的想象，然后集合成你现在你那个心性，那么你觉得你要这样做啊？那个因为你跟烦恼相应嘛，啊，其实就是触嘛，无明相应触，那受想思嘛，那你就下个决定啊，你要做什么做什么。那其实佛法都是告诉我们，我们的心到底是怎么变化的。在哪些情况会有哪些怎样的变化？但是我们就说要觉照嘛，所以我常常讲嘛，就觉察烦恼，这是第一点啊。那如果你没有觉察到这个烦恼在你内心已经造成痛苦了，你就会觉得你一直怪那个人怪一辈子，你都不会觉得你有错，你不会觉得，因为起烦恼就是错，因为它让你痛苦，而且会形成业，所以你不知不觉的就讲那个人的坏话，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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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想到那个人你就气。那一个那个人如果做了一件坏事，你会把他放大。这个人就是这样，那个就是那么可恶啊！怎样怎样怎样，你就会放大。那其实无形中就有口业，就有生，真的啊，这种东西这样。后来我们要想得很清楚。那么你不要受他影响。那么你必须要觉察，不是觉察他的烦恼，放大他的烦恼，执着他的烦恼，是要觉察自己的烦恼，消除调伏自己的烦恼，断除自己的烦恼。那我们不是啊，我们觉察那个人啊，怎么这么忘恩负义，怎么这么没有良心啊，出了家还这样，我刚开始也这么想啊，你出了家还这样，还亏你说修苦行，修了什么苦行啊，啊，你是让别人受苦的行啊，你让我还修你自己修苦行欸啊，反正就会想到很多啦啊，那后来发现自己这样不对，已经烦恼复心了。啊，无名所悟，贪爱所系，啊，长夜轮回，不知苦之本际。啊，我以前还没读这么多了，我以前《阿含经》没有这么熟，啊，现在《阿含经》很熟了，啊，然后就是
一有烦恼，你就会觉得啊，这佛法就是讲这个，以前还没有。但是我觉得我有过去数世的这个，我一对佛法应该是很熟悉，过去数世，所以我想自然而然会跟。后来我发现阿含经也是这么讲啊，自然而然跟佛法相应啊，但是就是那个力道不够了，我觉得。我有对治烦恼的习惯，那个力道不够；我有觉察烦恼的习惯，但是那个智慧还不足，啊，力道还不够啊。那所以他就是练嘛，就是练嘛，不断练。那么，所以就算你现在练的成就了，有一点点，你就算有隔音之明，你还是习惯这样。这个我非常相信，因为我还没学佛的时候，我就觉得我的想法跟后来我看见的佛法是很相似的，真的。然后就觉得，佛法也是这么讲，我都是这么想的啊，真的。那所以那是一种习惯，因为你是随习惯来的嘛。那你到哪里，那个习惯会带着新的习惯、行为的习惯、思想的习惯啊，你就是有那种习惯性的这样想。现在你要有觉察烦恼的习惯啊，然后就是，那么还有一些人他没有办法忍受自己的烦恼，这样也不行。第一个，你要承认自己其实是有烦恼的，而且承认自己没有那么完美啊，有些太完美倾向了，这样也不行，这样你会打击自己啊。我后来发现有些人的失败来自于对自己信心不够，像我就是这样。后来我就发现这一点不行啊，因为我们的家庭环境让我觉得很自卑，那么所以后来我就发现这样不行，所以我常常做自我肯定、自我勉励啊，而且要自我教育，自己教育自己啊，自己肯定自己，要发现自己的优点。你要一个人再怎么烂都有优点的，我不会骗你，要发现自己的优点。但是因为你做了一些别人没有办法的事，或是他比较看不惯的事，他就会放大你的缺点，他会放大你的缺点。那么久了之后，你就会开始否定自己，不知不觉我不会骗你，不知不觉你会否定自己。每个人都会说你笨啊，你怎么那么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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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你后来忽然有一件事情你想不开，你就是怪不得人家都说我笨啊，真的哦，啊，真的，你就会这样哦，你开始认同这件事了哦。错了，你不要被人家教育，你要自我教育啊。所以就算你看起来比别人笨，你也不要说自己笨。我不是笨，你不知道大器晚成吗？我只是潜能还没开发出来。真的一定要鼓励自己，我后来都是这样鼓励自己的呢。真的，后来那鼓励到一个地方，你也不要太过了，太碰碰了也不行啊。啊，就是人就是这样嘛，啊，不要太自以为是，但是也不要就是妄自菲薄啦，啊，真的，啊，你不要太妄自菲薄。我以前比较偏向于就是自己否定自己，后来我发现不可以这样，因为这样，当你否定自己的时候，就算有方法你也不会去做了，就算做得到你也以为你做不到了，就算走得出来你也以为。别人可以，但是我就是不可以，不行。所以后来我发现到不行，我一定要提升自己的信心。啊，首先要相信自己，我觉得很重要。后来有人要教我去讲一个主题，我就讲相信。我去大陆万佛阁啊，上海那里，相信、相续、相应，佛法的三个重点。相信一定要相信自己，相信佛法。啊，真的，我就我的修学经验、人生经验了，但我觉得即使现在还能很好用，啊，你相信自己，因为像佛法就是你要知道人有人，以前我还不知道这个东西啊，就是人有三种殊胜，啊，那六道里面人道是最好修行的，最容易修行的，只要你方法对，成就比别人快，那么你能够作为人，就算再怎么烂，你再怎么烂，你还是人啊。你不是狗，你不是猫，你不是牛，你不是鬼啊，你也不是地狱的众生啊。你知道要超越这些众生，你要修多少劫，你可以超越这些众生吗？就好像啊，你是那个台大毕业的，你知道假设啦，台大是台湾大学，台湾的所有大学里面最优秀的，
你即使是台大里面最后一名，你即使是台大里面的最后一名，如果全台湾有100间大学来讲啊，不要讲那么100间啊，100间太多了啊，全台湾如果有20间大学来讲，20间大学考上台大考上台大要600分来讲啊，其他的大学550分就可以啊。那么假设全台湾的大学有100间，每一间大学有1000个学生，就这样讲就好了啊。每一间大学有1000个学生，有100间大学就有10万个学生啊，1000、1万、10万嘛。全台湾有100间大学，那么每一间大学有1000个学生，那这个整个就有10万个学生，10万个大学生，全台湾假设有2000万人。啊，那么可以读大学的假设有200万人啊，就是可以读大学的，因为读大学要到高中要到20岁以上啊，其他的还刚出出来怎么读大学啊，假设了啊，有能力读大学的就是可以读大学的，那么假设有10万有20万人了，那么只有10万人能够读到大学，能够考上大学，那考上大学里面只有1000个人能够考上台湾大学，那么你就算是台湾大学最后一名，你都超越多少人呢？对不对？很简单的道理啊，真的很简单的道理，你是超越多少人，你才考上台湾大学，你再怎么烂再怎么烂啊，因为你要考上台湾大学，就算你是最后一名啊，就算你是最后一名，你都超越其他那大学跟没有读大学的人，你就算做人你是最后一名，你都超越畜生道、鬼道、阿修罗道、地狱道的众生多少？那个是你修多少劫来的？那么你现在又相信佛法，那么又超越很多人，真的啊！我后来我是看了佛法里面有关，像导师讲人间佛教会强调这个啊，所以我讲经有时候会强调这个。那么我就说嘛，我读《金刚经》啊，不以一佛、二佛、三世佛为众善根。我看那些经的道理啊，我很容易明白。啊，那么多宗教，你会学习，你会相信佛教。啊，那么多众生，你可以做人。那么多宗教，你会选择佛教，相信佛教。那个不以一佛、二佛、三世佛为众善根。后来我非常深信，啊，我就想过嘛，啊，佛陀举一个例子嘛，说可以做人哦。啊，人生难得，佛法难闻。你可以做人，那么单单做人，大地图跟爪上图，啊，那最夸张的是那个盲龟浮木，一只乌龟在四大海里面，啊，乌龟瞎掉的乌龟，100年伸头出来一次，啊，上面有一个木孔，啊，你刚好100年伸头出来，刚好套住那个木孔，几率很低。我觉得，啊，佛法鼓励人也太夸张了。后来我发现不夸张，你看众生的数量多少就好。众生的数量有多少？那个人的几万万倍啊！啊，太多了，看不到的不讲，看得到的，单单蚂蚁、蟑螂、老鼠这些你讨厌的，但老鼠、蟑螂这些害虫，人家要消灭的，都消灭不完的。那佛陀说，看不见的更多，细菌那些看不见的更多，那个数量是不知道你多少倍。你可以做人，你想想，你是经过多少次的进化？多少次的修行，慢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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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如果每一天都是一世啊，我今天可以长这么大啊，50几岁了。每一年、每一个小时、每一个分都不要出意外，保持过来的，而且还要不生病，生病找到药把它医好，保持过来才能够活到今天啊，也一样的道理啊。很多人在40岁死掉，50岁死掉，30岁死掉，20岁死掉，10岁死掉，是不是？很多人这样啊，啊，那这些遇见病毒、遇见灾难、遇见战争、遇见什么意外，啊，或自己不小心死掉的也很多啊。可是你能够活过来，表示这些困难你一一克服了、啊。就算你活得很辛苦，就算你还带着病，至少你活过来了、啊，对不对？啊，那他也是关关难过关关过的啊，都不容易哦。何况我们学佛也是这样。好，那现在我们只要。其实我常常觉得现在的佛教有欠缺的就是如理思维了，学习佛法很用功，但是在佛法的理解这一块不太清楚，知其然不知其所以然
啊，那么有义但没有位。我们常常有佛说法初中后善，中边皆田，有义有位。你大部分的人即使学习佛法也不知道佛法在讲些什么啊，那么知道了也不知道怎么用，没有位，没有位就是没有深入心嘛，没有入心像这里的。那么自己有烦恼不知道，知道了不知道怎么解决，有烦恼的时候不知道怎么解决，没有烦恼的时候不知道怎么防护烦恼不生气，有烦恼不知道怎么让烦恼消失，没有烦恼不知道怎么让烦恼不生气，都是这样的啊。那因为你没有看见自己的烦恼，没有看见烦恼对你的过患，所以第一点是你不想，你觉得也无妨啊，反正过了就算了啊。反正就比如说我很生气啊，你骂我很生气，气到要跟你相骂打架啊，算了算了。其实不是算了，你是累积在心里面，因为你没有把它想开啊。你说算了的时候是下次一起算了，真的我不会骗你，我看过太多了。后来我也是这样啊，后来我就想这样不行，这样不是真算了，这样是如果再有下次，下次一起算。累积起来啊，所以你会累积啊，一次两次三次忍无可忍啊，这个时候总算账算得更厉害，算得更多，加利息加成加倍，你看啊，烦恼不是不是这样，真的。后来我发现到这样不是算了，这样不是真的算了，这样是留待以后一起算，更麻烦更深刻，嗔恨心更强，烦恼更重，后患更大。真的，这个是我细细想，我想，哎，怎么会这样？一般人很少想这个，真的，我不骗你。一般人很少想这个了，反正就有事就送完经啊，啊，心比较平静就以为没事，心比较平静就以为没事，没有看到境界，心平静就觉得没事，不是，不是没事，被藏起来而已，变成睡眠，睡眠就是看不见的隐藏式的烦恼，变成睡眠，啊，那睡眠是很快被唤起来的。啊，而且会加成的，啊，那所以其实我们修行哦，像我们读经最重要，其实就是对治烦恼。我就常说，它就是对治烦恼而已嘛。舍利弗说，就是调伏欲贪嘛，啊，欲贪是烦恼的代表，就是这样而已啊。那调伏欲贪要先觉察欲贪，要知道它的过患，而且就是说你要相信自己的潜能，每一个人都有无限，只要是人，特别是学习佛法的佛教徒，不管在家出家啦，你再怎么烂。你会做人，你会学习佛法，我告诉你，你都不算烂了、啊。啊，不管年纪哦，啊，不管黑头发、白头发、有头发、无头发，啊，懂不懂佛法？我告诉你，你真的就算读台湾大学，最后一名都比其他的大学强，真的。啊，我以前读国中，我成绩算蛮不错。我以前读国中的时候。那个时候有放牛班跟升学班，我不甘，我知道我不可能升学，但是我不甘愿读放牛班。那个时候真的有放牛班哦，放牛班真的是没有在上课，都是出波啦，做事啦，啊，真的，啊，现在应该是不行了，啊，那是我不甘愿读放牛班，我知道我没有办法升学，但是我不甘愿读，因为国中就要考高，那时候有高中联考，啊，我知道我不可能读，啊，我能够读高中那是义务教育。我国小那个学费100多块我都交不出来了，到国中还可以啊，国小我都交不出来，然后到高中我是不可能读的，那个学费都很贵。好，那么后来，但是我不甘愿读放牛班了，我就去读升学班，啊，那升学班真的就有读书，啊，然后我的成绩算不错啊，但是如果在比较不好的班，我大部分可以拿前三名，但是比较到好的班，我大概就是啊。不是没有办法拿前三名啊，啊，就是拿十几名这样啊。但是就算这样，如果我掉到最后那个比较不好的班，我就可以拿前三名，啊，其实就是这样嘛。那你好要比你盖好，那你到那个精英班里面，你到那个精英班里面，你就会觉得你很差。可是你把整个学校看起来，所有的学生都拿来排名，你还是排在前三十名的、啊。啊！但是如果你在后端班排名，你就觉得你很厉害，你是前三名。但是你拿到前端班排看看，啊，你就不是了，啊！但是即使你不是，你所有的学生排起来，你还是很优秀的，你还是很优秀的。要相信自己。那么你一旦相信自己了，你就觉得
我从无始以劫来，我突破了多少困难啊，我才到现在做人相信佛法，还有什么不能突破的？我只是潜能没有被开发出来而已，我只是优势没有显现出来而已，我现在就是要专重开发我内在的潜能。那么因为我被烦恼覆盖了，所以第一个我要觉察这个烦恼，我的手被绳子绑住了，所以我的力量使不出来啊。现在想办法把身上的绳索解掉，我的力量就可以，然后再做训练，我的力量就可以做完全的发挥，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因为我健全了、我又不是没手没脚，我又不是萎缩，没有啊，对不对？我们的心没有萎缩，我们做人，我们的福报没有萎缩，你的福报没有萎缩，福报萎缩你怎么可以做人？对不对？你障碍重，你就三恶道啊，三途八难啊。就算做的人学不到佛法，不相信佛法，你是克服三途八难的人呢、这个是不多呢，对不对？你说陈水扁、蔡英文、拜登啊，这个那么多西方人那么厉害，他也没有学习佛法呢，对不对？他也是厉害啊，但是从可以学习佛法来讲，他看不到你的车头灯啊，真的啊！你好好想，后来我想到这个，我都很高兴。哈哈，比尔盖茨对不对？霍金那么聪明，他再怎么聪明，他三途八难，他没有机会学习到佛法。即使他有机会接触到佛法，他也不相信佛法，是不是？四字变通，你要单单你要克服掉这种障碍，他还在克服当中，你已经克服了。虽然你福报没有那世间的聪明没有他强，但是我要那个做什么？对不对？你想一想，想一想，自己就算不跳起来，也抬头挺胸嘛，对不对？我们最怕的就是垂头丧气、丧志啊，觉得自己不如别人，觉得自己不好，觉得自己烦恼重、业障重。没有，后来我发现大部分的佛教徒是这个问题。啊，我想这个东西想很久，想一想，想一想，其实不是我们不如人，是我们的善业善缘啊。那么，其实你真的跟别人比，还是比别人强，啊，比别人强。因为我以前非常自卑嘛，读到国中而已，而且我中文很好，我常常想当中文系的，我非常崇拜那个中文系的，你知道吗？因为我想当作家的人，我很会写文章啊，而且我读那个四书五经啊，读《红楼梦》，读中国古典文学，我就觉得，如果我能够当个作家多好，就我就可以把心里的东西都写出来，而且我文笔很好，我文笔算不错，然后后来我就非常崇拜那个中文系的，我只要说哦，你是中文系的，我都拿顶礼膜拜啊，我就觉得哇，可以读到中文系，那个一定是很厉害很厉害的人。直到有一天我去台北上班，遇见很多中文系的，台大中文什么中文系的，我发现他也没有我厉害，因为我读的书比他多啊，真的，我那个时候都是，后来我是信心更强了，因为我问他很多问题啊，他也都不会回答。我以前对这个是很执着的哦，我记得我国中的时候，我读了苏东坡不知道哪一本文集，我忘记了，里面有一段话，我左想右想，左想右想，想不明白。后来我想说，我一定要去把它弄明白。他说我不知道找谁，因为我周围没有像我这样的人，我周围没有像我这样的人，我也不认识这样的人。我才那个时候才不到国中几年级而已，我忘记了。不是国中啦，国中毕业之后我去上班，国中毕业是16岁，我去上班。那么那个时候我就你知道的古典文学我基本上都读过，四书五经啊，什么易经啊，什么儒林外史啦，二柯排案惊奇啦，施公传、包公传、济公传、三国演义、水浒传、红楼梦啊，大概只有金瓶梅没有读而已啦，金瓶梅好像那时候是禁书。什么厚黑学啦，什么一大堆莎士比亚全集啦，那么古龙、金庸的小说全部我都读过，我很会看书，我很会看书。那么后来，我苏东坡里面有一个《苏轼文集》里面有一段话，我已经忘记了，那本书也不见了。我一直想不明白他在写些什么，那我一直想，然后弄明白了，然后后来我就去那个教育局里面。因为我想说这个教管教育的人应该很厉害嘛，我去台南市的教育局的那个办公室里面，我去问那个里面的人也都不知道，叫我去问成大中文系的，
我那我只能跟他讲，小孩子我要去哪里去找成大中文系？我他不理你呢。我印象让我很深刻啊，我都记得。后来我一直对中文系，因为我对中文情有独钟，你知道吗？那么我觉得中文系很崇拜，我觉得你能够读中文系那个是不简单的啊，一定是读的很多知，就是你对中文、对这些四书五经、对这一些啊经史子集啊，那个时候主要分四大部分嘛，经史子集一定都很熟啊。那一定可以解决我很多问题。好，所以后来我在上班的时候遇见一个台大中文系的，好，我就好像看到救星，我就赶快把以前我的问题不懂的都问他，我问他了他都不懂，连我懂的他都不懂。后来我就觉得，哎呀，读大学也不一定是，就算你是的，后来我才知道，每一个人，就算他没有读，他也不一定不懂，他读他也不一定懂，但是他可以懂你不懂的，但是他不一定懂你懂的。但是你也是啊，你不要以为哎，你什么都懂，你有时候你懂的，有时候你不懂的，他真的懂；有时候你懂的，他不懂，也不是每个人都一样。所以你从这一点后来慢慢发现，啊，你虽然懂，但是就是你拥有的别人不一定拥有，但是你没有的别人也有可能有，也有可能没有，啊，所以这种东西你不要，就后来就是你不要随意轻。不要随意的妄自菲薄，觉得自己不如人，也不要自太就是共高我慢，觉得你超越一切人，没有，这个东西都很难讲啊。这个阿含经里面，你看那个佛弟子啊，那个摩登伽女贪爱心那么重，阿难已经出家了，修行那么好，摩登伽女证阿罗汉的时候，阿难还是出国啊。那你看那个。你看那个央觉摩罗，嗔恨心那么重，杀业那么重，他证阿罗汉的时候，很多在他之前出家的都还没有证出过，这种东西很难讲啊，啊，所以你后来会学会因缘缘起哦甚深，不要随意评判，不要随意评判别人，也不要随意否定自己，不要轻易的否定别人啊，你哪里知道他迦摄佛实在已经修了，啊，对不对？你看那个周立盘陀伽，你说他笨，他证阿罗汉的时候，你还笨着的，对不对？很多还笨着的，啊！你看那个塞纳法师，那个也是一样啊，啊！那你嫌他笨，可是他用功起来，他超越你啊，对不对？他因缘到了，他超越你啊，啊！这很难讲，所以你就要知道，哎，你看他这样，你不要就认为他就一定是这样，没有，缘起甚深啊，所以不要随意的评判别人。否定别人啊，更不要轻易的否定自己啊！每一个人都有无限的可能，特别是学佛的人，就算他还没学佛，他有可能一转过来跑得比你快啊！所以你也不要，所以后来就扩大来，就叫做一切众生皆有佛性嘛！啊，这真的就是这样啊！啊，那你把这句话慢慢把它想起来，就算他现在造恶业，现在他造恶业一点都不会想，你也不要否定他，因为。当他会想的时候，也不晓得他是骑马的，你是用走路的，真的啊！啊，你骑马骑了三天，你看他远远在后面，啊，你走路走了三天，你已经超越他100公里，哪里知道他换上一匹马的时候，过一天就超越你了，真的，这种东西是这样，所以不要轻易的否定别人，也不要，更不要轻易的否定自己，啊，那么从佛法中。我们慢慢知道这个道理啊。那么我是知道，我们看到的只是现前他的状况，不代表他未来一定会这样。现在好，以后不一定好；现在不好，以后也不一定不好。这个很难讲。但是好不好，谁知道呢？谁知道？你不用去知道别人好不好，你只要知道你自己。那么好不好？现在好，我会让他更好；现在不好，我会让他变好。就这样，叫向善、向上、向解脱嘛。啊，那你只要确定这个，那别人的东西很难说，除非你有宿命通。但宿命通有时候也很难讲，你能看到的只是有限的啊，对不对？啊，那更远的看不到啊。啊，这个阿含，这个佛陀故事里面也都有这种东西啊。那你慢慢就知道哦，尊重每一个人，因为他后来有可能是你的老师，有可能是你的学生，啊，很难讲啊，很难，这真的是很难讲。但是无论如何要肯定自己啊，要相信自己，要相信佛法。而且要努力的研究佛法，然后才能够真正相信佛法。那佛法就这样讲的嘛。
所以这个拿来你自己起烦恼的时候也很好用，真的啊。那些佛法就是这样，你就是你知道有觉察烦恼，然后开始控制你的烦恼，增长你的力量，控制你的烦恼啊。然后你要相信，你要相信你的潜能，我有无限的潜能。就算你别人都否定你，因为我们小时候很穷，哦，有的读到国中毕业，很多人都否定你，你也不要否定自己。当别人都否定你的时候，你一定要更有力的肯定自己，啊，更有力的肯定自己，真的。当别人都不相信你可以成就的时候，你要绝对相信你自己，我一定可以，没有不可以的，成佛都可能了，还有什么不可能？对不对？啊，虽然不是马上成佛，但啊，成佛都是有可能的，克服过一切困难的，啊，这个是很重要的了。好，我们往底下看，那现在讲这个。现在讲这个怎么样啊？他说你应该要善自防护，那第一个就是要觉察烦恼嘛。若欲若贪若逆，就是若爱啦，若念啊。那前面都是讲贪欲爱念可嘛，那这个是若决定着处啊。你看前面的经我们读过了很多，就是贪欲爱念可啊，或是欲贪爱念可啊，或是欢喜赞叹懒惰怎么样兼住啊？通常就是他有可能从三个角度，从四个角度，四个层次，或是用同样的话啊，像我也习惯会这样啊。你要了解知道啊，那么就是你要知道，要了解，要明白，要清楚。就是我要讲，就是重复的话啊，就是一样的意思，重复的讲，那是不同的字句啊。那么基本上它是加强啊，加强语气好。那所以这个若欲若贪若爱若念若决定着处啊，那像啊，如果我们来看啊，那举个例子啊，啊，比如说啊，我们看281页啊，281页啊，它有很多种说法了啊，比如说281页好，281页欲恩爱爱念着啊。它又是另外一个不同的啊！你看281页第二行啊，你看，如果我去乞食的时候，这个是跟比丘讲的啦啊，这个是讲修善坐禅。如果我去乞食的时候，出尘的时候会有很多境界嘛啊，你看到种种的人，男的、女的、年轻的、少的、啊、好看的、不好看的，然后乞食的时候，人家给你啊的东西，好的、不好的。啊，那么好吃的不好吃的多了少的啊，给别人多给你少，给别人好给你比较不好啊，反正你就很容易起心动念了。这个时候要怎么办呢？你看眼见色啊，有没有啊？跟这里一样，眼色是啊，因缘生啊，因缘生种种的心。我今眼见色有没有起欲？有没有恩爱爱念着？有没有？他把爱念放一起，其实要分开欲。恩爱爱念着啊，那一般来讲这是另外一种。那一般我们常见的就是欲贪爱念可啊，就这个好。那这个应该也有，不知道在哪里找啊。那有时候讲什么欢喜赞叹懒着兼住啊。那你看它底下就把它浓缩成什么爱念懒着，有没有爱念懒着啊？好，那么比你看它要怎么样？啊，善自防护，未断恶不善法，当勤欲方便，堪能心能修学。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这里说的要善自防护了，用种种的方法来防护这个心不起烦恼。那一开始应该要知道他的过患，他对你不好，他对你会有影响，会有不好的影响，会有伤害，所以你才要防范嘛。如果没有，你觉得没有要紧啊，反正没关系啊，你就不会防范。你不会防范它嘛？啊，就好像一只蜜蜂回来你家里，你不会防范它；一条蛇，你就会想办法把它赶出去了，对不对？啊，一只苍蝇飞来啊，反正没关系啊，反正它不要来叮我就好啊，或者它不要来这里啊，你也不会管它了。一只苍蝇飞来不会管它，一只蜜蜂你可能不管它，但是一只虎头蜂你就会注意了，怕它叮到啊，对不对？啊，蜜蜂比较不会，那虎头蜂我叮了那个叮了叮叮。叮一只哦，你会很痛苦；叮两只哦，会非常痛苦；
钉三只哈，你就不知道痛苦了，会昏倒。三只虎头蜂钉到哈，我告诉你，你没有打针哈，很危险的啊，那一样嘛。所以你因为你怕他伤害你，你知道他的过患，你才会去防护了，你才会去对治啊，真的。所以叫做未患你嘛，你要思维他的过患。那这一点像我们说刚才那件事啊，比如说那个人忘恩负义啊，那么我不是看到那个人的过患，我是要看到我因为执着这个东西让我很辛苦，我的过患在哪里，那我一定要解决这个事情，我不能啊，因为我不能解决他，我不能叫他，你说他把钱还给你就好了，就算他把钱还给我，也会在我内心造成一个伤痕，你知道吗？啊，让我以后不敢帮助别人，啊，或让我以后我还是对这件事情会念念不忘。那个没有解决哦。所以我一定要从心灵上很深刻的解决掉事情。我真的不在意这种事情了。即使下次再给我遇见这种人，我不会再有这种烦恼，真的。啊，那么这样才可以，啊，那所以这个是真的是讲这种经哦。那基本上就是你真的要能够从实际上融入你的生活中。因为实际上我们每天都在遇见种种的事，有种种的因缘，起种种的心，造种种的业，或者是恶业，或者是善业，或者是有漏业，或者是无漏业。那么你如果没有清楚分别了解这些事，你就是无明生无明死，贪爱生贪爱死，就是愚痴无闻凡夫啊，无明所缚，贪爱所系，长夜轮回，不知苦之本性啊，就是真的就是这样。现在不要这样啊，现在是多闻圣弟子啊。那么有贪之有贪，有嗔之有嗔啊。那么如果有贪嗔烦恼升起的时候，那么知道要怎么样善治凡夫啊。好，所以者何？此等皆是恐畏之道，有爱有难啊。此恶人所依，非善人所依，是故应自防护啊！就告诉你过患在哪里，为什么要善自防护啊？前面不是有说吗？应该是前面嘛啊！这个舍利佛告诉这些西方来的比丘啊，如果人家问你佛陀，你去出家修行学了什么啊？你要怎么讲啊？这教学了怎么样调伏欲贪。那人家在问你，那欲贪有什么过患要调伏？不调伏不行吗？一定要调伏吗？啊，就讲这个。那调伏了有什么好处？啊，你要了解。啊，所以你没有看到他的过患，你是不会处理的啦。我就跟你讲，一只蜜蜂回来跟一只土蜂回来，啊，那你因为过患不一样，后患不一样，啊，那一只苍蝇回来跟一只普通蜂回来又不一样。啊，一条蛇走进来，啊，跟一条蚯蚓爬进来，哎，那个是不一样的，对不对？啊，那你要看到它的过患，你看不到烦恼的过患，你不会解决烦恼，你没有急迫性嘛？那你就累积到，啊，小蛇长成大蛇，啊，那没有毒的变成有毒的啊，你就变成这样。那个时候你要抓蛇，也没有办法，不敢抓，蛇力量太大了，啊。啊，一只兔子进来，一只兔子进来跟一只狮子进来，哎，那个过患不一样啊！啊，狮子饿了会咬你啊，兔子不会啊，它自己去吃草啊，哈、啊，你又觉得它可爱，那个是不一样的，啊，哪里知道这个狮子一不小心就变成，哪知道这个兔子一不小心就变成狮子啊？那所以这个烦恼就是这样，看着看着它没有危害，啊，那一不小心，啊，一年过去，两年过去，嘿，长成一头狮子啊！啊！一不小心就一口都被它咬了，咬受伤了，就这烦恼就是这样，养虎为患。可是养虎为患，大部分又是引狼入室，你自己引进来的哦。啊，就麻烦在这里，啊，就是认贼作父。佛法讲的认贼作父就是这样，每天从这里偷一点功德，偷贼就是偷你家珍贵的嘛。你的一些善心，啊，你帮助别人的心、慈悲心、忍辱心，就被这个贼一点一点被烦恼消磨掉了。啊，就比如说我们刚才讲，啊，那个很乐于助人的心，那么就是就算也不期望你报恩的心，那很乐于助人，遇见这个境界以后要帮助人，要先考虑很久，考虑到最后算了，真的就会这样哦。
那你好不容易培养起来这种很愿意帮助人的心就没有了，经过这件事打折了。那如果再有两个三个，你就从此以后不再帮助别人，免得自己受伤害。那你看，你从此不帮助别人，是你当下你就受伤害，而且这个心保持，你一直受伤害。你以为你不帮助别人就不会受伤害？不是，你自己伤害你自己，伤害你自己的善根。你好好想，是不是这样？伤害你自己的善心。你知道培养这种善根心、善心，你可能要从迦叶佛修到释迦佛。现在，因为一个人，就把你的多少人鼓励你，你也自己这样做，你才有这种见到人马上二话不说就帮助人的心。哎，这个要培养很久呢。但是现在这个人的这样的行为，一棍就给你这个善心打死了，就好像你养一个东西，养到很久，养到很漂亮。哎，这个人一下子，比如说你养一条狗，养到它会讲话，懂人性，那一棍就打死了。养了多久才养这样？你这个善心，你这个菩提心，你这个悲心，是养了多久才养这样？结果一件事，就全部把你打死了。自己伤害自己，别人没有伤害你没有错，但是现在你自己正在伤害你自己。哎，你没有这样想啊，我是这样想的，你真的这样想，这样讲，哎，你就算你遇到帮助的人伤害你，你第一个不要说我以后不帮助别人，你这个念头起都不要起，而是我以后要怎么帮助别人才不会自己受伤害。哎，要这样想，就是说我在帮助别人的时候，我要怎么帮比较有智慧，那么才不会自己受伤害。所以有很多人是这样啊，半路看到人家车祸，结果把那个人赶快送医院，结果那个人后来告他要他赔，他就花下誓愿以后再也不帮助别人。这个是错的，以后知道了帮助别人要先做什么动作啊？伤害已经造成了没关系，他伤害一时，但是你从此以后不帮助别人，伤害一世，而且生生世世啊！如果你没有转过来，那么我告诉你，对你的伤害最大的其实是你自己，不再发善心，不再造善业，这个是对你最大的伤害。不是那个人伤害你，是你自己真正伤害了你自己。想清楚啊，真的想清楚，你就啊，你以后不管你做了善事，做了善事，也许没有智慧。那么偶尔会有后遗症副作用，但没关系，你从中吸取经验，怎么样做得更圆满而已，而不是要做跟不做，做一定要做，但是做得更好，如此而已，啊，那一定要这样哦，我看见很多人都这样哦，啊，曾经发生过什么样不愉快的事，从此发愿，啊，就比如说来讲，举个我只举例啦，我去到一个道场，那个道场他们。有四五个比丘尼，啊，就是非常多的比丘尼啊，这是当然很好，那个道长蛮不错的，但是他们有一条规矩，结过婚的都不收，结过婚的要来住要来出家都不收，为什么？因为他们曾经在另外一个道场用心过，结果有一个出过家的，那结过婚的来出家的，后来不知道因为什么原因，把他们原来在里面四五个人都赶出来。他就觉得凡是结过婚的都不好，不是这样讲啊，就是你被一只狗咬过，你就觉得所有的狗都会咬你啊，所以只要是要来出家的，结过婚的都不收，因为结过婚的心地都不好，不能这样讲啊，佛陀也结过婚啊，对不对啊？大爱道也结过婚，人家真爱的话呢，不能，但是他那一种就给他造成阴影啊，那这阴影伤人人生，然后他就以后那有可能结过婚的。那么他是很好的，然后他要来，他能够利益你这个道场的，那你也否决掉了。所以很多类似像这样的事哦，很多类似像这样的事，像有一个人，他常常他游泳很厉害，常常去海救人，然后有一次救人差点自己也死掉，啊，然后他最埋怨的事就是他所救过的人没有一个人感谢过他，所以他后来就讲以后再也不救人了。你看，啊。救人是累积你的善业啊，啊，那人家有没有感激你，那是另外一回事，啊，那你要克服掉这个困难，像我也是啊，我后来我就知道，啊，但是我们做还是要做，就是善心还是要发，
善业还是要做，坚持要做。那有没有善缘，那是另外一回事啊，因为那个是又牵扯到过去的原因嘛。但是要怎么做的比较好，没有做跟不做的问题，没有做跟不做的问题，只有怎么样做做的比较好的问题，真的要这样啊！你不要小看这些事，这些事都是如理思维的。你如理思维不成哦，你如理思维不成，你的很多的善业善心都会断掉啊！但你都要觉察，你要想清楚啊！真的，我是觉得我过去生有一些智慧了，所以我自然而然会这样想。我还没学习佛法，我自然而然会这样想啊。但学习佛法了，我觉得我更能精确的去掌握要怎么想比较好啊，很多烦恼就可以化解掉了啊。但像他见你这里讲，你看他就跟你讲啊，为什么呢？啊，因为这个都是什么有过患嘛，应该恐怖畏惧的事。假设你的心一直在这个境界，在这个人，在这件事上一直烦恼不止。或贪或嗔或怨或恨或疑，你应该要解决，要调，要用方法，种种的方法来解决它。为什么？如果你不解决它，它是会让你受伤害，长久伤害。这个是你应该要有烦恼在内心，而且久久不散。这个是我们应该恐怖畏惧的事。你看，讲有爱有难，它会对你的现在跟未来造成障碍，造成苦难。就好像你旁边有一个恶人，拿着一把刀，不是一个善人要保护你，烦恼就像恶人嘛，这叫贼嘛，叫毒嘛，啊，事故应自防护，啊，就好像你看到蛇嘛，啊，就算你没有办法赶它走，你也要离它远一点，防护它，不要让它一直在你靠你越来越近。一直在你的身边，想办法，你要让他，不然你没有办法睡觉嘛。啊，一觉经讲的嘛，有蛇进入屋子，你这个睡觉睡不安稳啊，睡不安稳啊。啊，那所以应该自防护啊，沿着彼此身体都是这样子的。啊，这是一小段，但是他就讲到一个重点。那我们啊，我们要想到，我们其实都会有烦恼嘛，即使我到了现在，我还有烦恼。啊，真的啊，不可能啊，没有烦恼只有阿罗汉啊，出国二国三国都有啊，怎么可能没有啊？何况我们什么国都没有啊，只能买水果而已啊。那你看哦，但是虽然是这样，你这个道理清楚，烦恼不会很重，真的。时间我常常讲嘛，时间不会很长嘛，程度不会很重嘛，次数不会很多啊，真的。啊，哦，解决了以后，这件事情不再有烦恼，或者这件事情虽然还会有烦恼，但是没有那么重了，没有那么辛苦了，啊，还会不甘愿，但没有那么不甘愿了，而且，啊，很快就过去了，啊，那么不会障碍你在对别人好，不会障碍你的善心，不会障碍你的菩提心，不会障碍你的慈悲心，那么也不会障碍你，因为你一烦恼起来，你想不清楚，想不明白，越想越气，越想越烦恼，他不会。你因为你的心没有那么力，没有那么，所以你会慢慢想清楚，然后就脱离这种烦恼，啊，真的会这样啊！我是走过来的人，我知道啊，啊，那你看，不要这一小段而已啊！我告诉你，这一小段，你如果没有弄清楚，没有真的这样想，你真的没有害怕烦恼在你的内心滋养，你不害怕，我告诉你，这个都还不到，后面都不用讲了，啊，就是这一点你要先做到。那这个其实也不难，就是常常想而已，啊，就儒家讲的嘛，啊，有弗学，学之弗能弗辍；有弗行，行之弗笃弗辍，弗笃弗辍也。啊，我要不就不做，我既然要做，我就要把它做好。做不好我不终止，我的目标就是这样嘛。修行的目标就是调伏烦恼啊，不然呢？啊，没有调伏以前，我的事情，我最重要的事情就一直在调伏这件事，啊，这件事情梗在我内心。就是你喉咙卡了一根刺，没有弄出来，你怎么吃饭？吃饭也可以，但是会痛啊，啊，那时不时就隐隐阵痛啊，不行，一定要解决，一定要解决，啊，所以你以解决这件事为主，怎么样调伏？如何调伏？天天就对它运作，等你调伏过之后，下次再有刺卡进去，不会弄那么久，因为有好方法了嘛。
对对，还是会卡哦，还是会卡，但是很快就可以取出来了，真的就是这样了啊。好啊，今天我们只是啊，就告诉大家，其实真正的修行哦，那么如果你的想观念对，那么你学习佛法方法对啊，那接下来其实都不成问题啊，就是时间的问题而已了啊，时间的问题。大家要有信心啊，真的，我觉得很多学佛的人哦，丧失对佛法的信心，丧失对自己的信心。那因为你已经丧失信心了，你不太会尝试，尝试了不太会坚持。你也试着去做，但是你发现没什么效，你就不坚持，不是没效，没那么快有效啊。所以嘛，当你没有信心的时候，我常常讲嘛，你没有信心的时候就是裹足不前，你连试你都不要试，试也是应付。那么你没有信心的时候，就算你往前走了，你也可能会退转。就算没有，就是说走不到一半，你就不走了。没有人推你就不走，人推了勉强走，你没有信心嘛？那么你没有信心，没有好的方法，你有信，单单有信心也不行啊。横冲直撞，头破血流，那也不行啊。那死而不悔，那没有意义，没有意义啊。但是所以你要有信心，还要有方法，对佛法要理解，对自己要理解，然后不然的话，但是最重要的是你对自己没信心啊。对自己没信心，就是不愿意去对治它。啊，那么就是你看到自己的烦恼，但是你不愿意去面对它；看到自己的困境，你不愿意去面对它。你面对它，然后才解决它。你都不愿意面对，你怎么解决？解决不了啊。那要解决，你就是要有力量，信心就是力量嘛。对自己，力量是从信心产生出来的啊。所以信心念定位，第一个就是信嘛。真的啊，佛陀就这样讲，你才能够勇往直前啊，叫精进啊。然后你才能够转正念正定，心有力量，然后才能够解决这个烦恼。它过程是这样子的啊，啊，所以你如果没有，你就会裹足不前。那么信心不到一个程度，你会半途而废。啊，那还要有方法，没有正确的方法，就算你充满了信心，也会功亏一篑。真的，真的就是这样。这个也是我常常想，常常想啊，所以我没有看书，我很流利讲，因为我常常想这些事啊。真的啊，所以这个不是这种经读过去背一背就好了，不是，你真的就是当你起烦恼的时候，你怎么用有意有味，意就是你了解知道它正确的道理，味就是你能够受用，那么受用之后自受用他受用，所以我跟你们讲，你们如果也听得进去或是听得明白，哎，你也可以用啊，啊，就这样啊，有意有味啊，所以才能怎么样生眼智明觉啊。所以有意有味后面是什么？知法、见法、入法、得法、生眼智明觉，哎，智慧升起来了，烦恼不成问题，不是没有烦恼，烦恼不成过患，啊，那就是这样。好，我们好像讲到这里。